讲师晚安。那么今日是这次的第一次报告。那么呢，过去当然新闻会，NCP 如果会当作自由点，左思公主、师尊、师母两老大人来叫两人到就咱这个社会进行在会管我是有机会因这个主题我过去呢真少听过啦都大家拢惊了，更加出这个讲迄个你讲新年讲这个出这个啦无你若无爱这个叫我反正我有啥子意思，咱讲个这个土嘞，清土嘞。那么这看标文化，唔知影，但是到尾你来看，搁就是一条的网站店里就有伊就走出来，所以讲即马网络做文件，所以讲清就是讲清，清就是咧天度，天地用共款意思，清就是清是我第一念头就是安尼，当然前面就是咧记录。记录这无好诶，咱无应该有诶，本来就爱记录，就爱清掉诶，就咧清扫一下。第一字这意思，若要输语言消息安尼。土类讲拖类，拖类，家有家类嘛咱家类应该听啦。家类应该就搞出来，第一个。人莫甲面对着，莫甲牵拖着，牵拖就是拖牵拖牵拖，莫甲面对着，莫影响着别人，莫互人安怎做安怎。当然，迄是咱家己诶用心，伊诶显现，所以讲咱无爱害人，莫爱互人受着伤害。当然，咱是咱家己有点一个七分真心，清楚诶当然。这大概意思是当然，这互我等下小可大概，伊有一段啦当然应该可能互我袂伫咱这个工程内底，但是已经互我初步咧学习，当然可以这个来当中请求伊个大菩萨来做一个啥来做一个有签字会，安尼做一个看一下，咱可能大概伊个内容，啥物是拖路。土类应该每年当随时当配入，随时就当了解。那么我的建议就是第一建议，第二新日红地拖类咱清五方免得拖类，当然头这个当然是咱的日风场拢有原因。拖类咱清就是讲救地，是要捆先说一田一田甲你捆掉。处理咧，然后成地爱说，甲你束缚掉互你安尼甚至有那些喘气的困难，是不遐严重啦有可能咱会感觉压力足大，伫即个世界上即摆现出是，伫即个当中为了是义务爱是个家庭，当然迄个是讲一个类啦，迄个家类啦，当然咧，某囝，阿某囝，即个物件即拢是一个。咱讲一个保护啦，保护，毋是讲毋通结婚，其实咱有哪会当甲拨开，我先来讲典故啦，会当提升，当然咱即摆是这家受用，当然是若是互下的时候更较轻松啦，因为互我可以无防护自由，因为可以专心贯注，若要讲道场会当专心贯注，只是讲互我。较感觉害太，放自安尼，无互若要讲来，若要讲来，有啥物遮咧无啦？即摆目前是拢无啦，真正是安尼。较早佫一点有，互我先来讲，互我过去的经过，等佫来讲，咱古前点点滴滴，伫即个经验内底，安尼讲来咱要出发，安尼可能，讲来可能咱会笑啦
是迄阵互我去开放，咱较早过去当中点的书前面拢会鼓励人开放设段、讲书、人才、办道的行业当中，拢爱去尝试。啊，因我迄阵人讲前面也是，当然有一届拄爱家去泰国，头一届去，当然咧，人讲人车路无熟，靠难辨，佫无法度讲，佫听也听无，就是较早前人者讲去到泰国的当中，真正有目睭，有目睭当然是看路的啦，看人的啦，看讲要过马路爱闪车咧，若有时也是讲话咱讲伊听无，伊讲过咱听嘛听无，所以讲语言等于讲这最差不多，来讲有作用，耳孔嘛听无，因语言未通，所以讲咧有足侪障碍。当然咧，你讲虽然迄阵我嘛佫无结婚就去交电视里迄个广告要写诗，当然迄个当中，迄阵重要就是咱的亲情啦，亲情嘛是一种奖励啦，嘛是牵甜啊。当然咧，是林小姐迄阵伊若要讲个，林小姐是尤经理的单位，林富美，伊咧带咧看到，迄阵伊升大升一工过泰国，我2个多同齐去个所以讲咧，人伊是表足好。第一通电话，互我交阮厝的人咧讲话时，伊就在我边仔也笑啦，就咱正常话，但是伊听会感觉讲，你可能佫放袂下的款佫有足侪迄个冰包的款即摆你来讲的时，伊就咱听咱的时，我知影伊咧笑啥嘛真正有阵时难免咱人拢有一个啥，有迄个有家人有咱迄个人一个家庭内底有亲人也像咧讲当然就是家常话咧讲，但是伊就感觉很好笑安尼当然咧，咱点人诗那上不干的是点人诗，点人诗伊本来就有家庭，是迄阵附近因迄囝嘛足细汉的，迄阵嘛细汉嘞，因互我做人才时，迄阵附近迄阵打早前佫比互我的生活，迄阵囡仔更较细汉，所以讲咧。若要讲家己当中呢，因为一个使命，天命使命的一个原因，佫责任，还有责任使命的当中，毅然决然将家庭，这个亲情，这个一切拢爱放下。无你咧打算到外国要开放办道，要开放辟土的当中，要哪啥，恁要当行出，绝对行袂出。所以讲，即个当中呢，当然你就是，你一定爱先暂时爱放下厝的一切，是咱老前人咱就即摆会当伫遮学道咧研究道，遮好环境会当咧修办道，当然咧，上天赐庇佑祖师护庇，佫诸佛菩萨师尊师傅护庇之外，佫有人将着咱老前人的一个德性的庇护因为咱无老前人从道理继续来到台湾，咧翻落来时，咱嘛会当求着这个道。所以讲爱感恩老前人，老前人是我大医生，当然伊迄来到位的时阵，迄是条件，伊毋是无家庭，毋是无某囝的，有呢，但是迄到尾反转嘞。所以讲是伊就放下迄个小爱，就要大爱。所以讲咧，将迄个大爱咧奉献落兄弟姊妹。所以讲过去伟大的大德者咧，因表现出来的是啥？当然是大无畏大无私咱会当咧受到因的一个啥？因的感召之下，因的护庇之下。会当安安稳稳，遮好的环境咧修办道，所以讲咧，咱有那些小解咱有那些差太济咧，只是足惨的所以讲咧，当然这互我来讲这个结果，当然这是人讲冰山一角各单位
国旗内当中老先人，中文师们呢，因为是生活的，咱拢无法度去甲真言，嘛无法度去讲会真的啦。事实讲，这是发一点仔这个题，咱做一个参考。因交互我这用要讲的，这有关系啦，有直接的关系。这清楚咧所以讲咧，新入安定，考虑咱清，这个等下我来做一个学习。因为咱太仓促的啦因这有咱讲食光操啦有起来操就对啦当然这有内底伊的含义，互我等下教咱做一个学习，当然咧。切无放下，免得拖累。我嘛感觉这种有意思。你若无放下，你无法度摆脱这个拖累。拖累是哪？累世啦，累世的依赖啦。人类似咱拢应该捌听。安尼是呢，累世依赖所种的因。这拖累呢，交因果直接的关系。人要讲起，你有因，就是迄因缘，正义迄个境界。你倒来时，无人讲会做一家代，早咱组长拢有咧讲，不是一家人，不如一家人啊。感谢咧。你若是一家代的当中，你就是过去就是有正交易结合迄个因缘，迄个因的时阵，即世当中会当做某囝阿某。做你的囝，做你的太太，做你的翁婿，这有原因啊，这毋是凊彩讲的，是安那，他是伊安那，她最漂亮，安那讲看人经营眼中出西施，敢是安尼其实你要讲水到什么程度，因为海比啦水还佫有较水，缘投佫有较缘投。是安尼，你的目睭内，伊是上水上缘投。你是他是你一生当中最爱的人。迄种有原因啦要讲开始，就是结论啦咱我是讲借一个啥，咱文殊师利菩萨，有一较长啦。当然咱会当看一下就好了。这嘛是我因为内底有后壁我有要讲的内容，咱交这哪有关系啦？伊讲落在原平世间，若个无理啦，无理啦，对一个讲无类啦，一生当中奔波当中呢，里面的是谁的？我们的理解都感恩呢。都没做好。拢一定有倒入少拢有类啦，拢有拖累啦，欠他条，迄嘛拢是诶，迄人讲冤欠，啥物做冤欠？是安那冤欠就爱啥？冤欠，冤亲，这他欠，这一定爱天公一定来补偿，其他无办法。一定爱互伊得到利益，迄叫做双互惠互利的大家拢有得到利益的那个叫做双赢啦是爬山的因缘。若来当中，我欠你的名，无免讲，我的名哪有咧讨去的先，当然欠名丢名是理所当然，但是咧，你甲我讨下煞我即世无法度你讲认定，无法度的当中咧，公平回复互你，你嘛是输恁着安那生生世世，都安啥咧？因果牵牵的线，咱老师啦，我讲老师这讲段的时阵，咱应该捌看。老师的心咱心通，游戏心通三昧，修持这个法门。伊较会因为伊较会赶紧的，拢赶紧要去救人大人济世，因为伊知影这个人因果啊，伊的前世因今世果啊，赶紧要去甲解决这个因果啊，要甲拯救啊。要甲拯救，要甲化解这个
当中呢，伊知影，但是伊就是会用方法。所以讲呢，人讲济公就是安尼，伊会济世度的。所以讲呢，当然呢，咱也知影咱济公话本的当中的数条，咱知影过去的是衡量尊车、衡量罗汉来转世，但是来到宋朝的是，人伊得到法了，就开始做，开始救人度人，当然呢，到后世来，到后壁来当中，互称做圣僧、济公，有人讲小和尚，伊叫做安尼讲，其实心颠心不颠，所以讲伫这当中呢。伊呢，方在世的时阵，就称作济公外本，就称作圣僧啊。所以讲伊修到这个当中，伊在世的时阵，人讲呢，伊就显现迄个外本，伊的真相。所以讲伊做的拢是伊个众生的一个工课。所以讲呢，这世大人呢，当然呢，伊有去人间的当中呢，无为济困。所以救人度人无数，嘛做足济人，救足济人嘛，你死着真济人。所以讲呢，无法度，实在是有无法度，因为我要救你，我就搁另外一方面，人有来时啊呢，人迄个人讲要做公亲线，你当中呢，你欠人煞迄边毋放你点，所以讲呢，当然呢，就是遐拉扯就对啦，所以讲呢。这个物件是第三这个因缘，当然嘞，人伊到尾当然，人来伊讲人个大德，完全大德，伊嘛真有智慧，嘛会当接受即点讲功德回向，伊个当中，得到迄个啥到尾个双赢。所以讲咧，咱人伫即个世间当中，每一个人拢有拖累啦，有来时啊，过去所种个当中，有阵时啊，咱也毋知讲咱欠人偌济，是毋是安尼？所以讲呢，就爱赶紧呢，得着道，知影道理了后，爱赶紧用功入着。有阵时啊，在无形有形当中，实际上啦，有阵时啊，人讲咱过去做的因，咱不了解。不了解免怎？即摆来呢，有阵时啊，强调天因师地，咱师尊慈悲来甲咱呢，先甲咱护持，当然呢，而交咱这啥呢，关切大德呢，讲一个重要，你着看这道地呢，有机会咱天讲入着，当然伫这个当中呢，伊讲上有父母，该当教育，不敢说是拖累啦，因为好呢，当然呢，为主当然爱真好。当然好内底应该嘛拢有啦，咱拢知影有上好、中好，有大好、中好、小好。过去咱福建拢是安尼讲，所以爱永远着爱大好以德发亲。毋敢讲是拖累，既夫妻儿女一切情权拢是拖累，这是拖累。当然我有读的一个当中呢，知影讲哇，这拢是啥？拢一个拖累，事实嘛真正是安尼修持之因，如果成不了拖累者，将必披革大色，到我讲的讲情革爱色，这坤先生不敢动啊。到死的时，要做一个煞尾，但是呢，做一个煞尾当中，煞无法度，因为咱的因果，当然是因为口气真了，但是迄因果业无消，有来是爱个爱多业往生啦，往生当然就爱个轮回不止，靠出头之日，无迄个出头之日，是安尼，真正是真的是忙得可怜，忧得无味，是安那较无用呢，忙得较可怜，咱会当想讲太安尼真正我安尼做，安尼当中呢，我阁无够。当然呢，这个物件呢，有烦恼足济啦，这咱叫拖累。啥物这咱真正叫做拖累，为食行为毋是，无爱无囝，讲连
既然有某囝伊成绩，当然就袂使讲抛弃啊，抛弃叫做不义啊，安尼伊佫毋对。伊咱即摆在家修，当然即个物件，我讲即个物件咧，拢不是最重要，因为会叫咱做一家，咱拢会面而来。当然咧，咱好好啊相处安排好势，但当同修，义务的同修，夫妻同修，安尼是上好的啦伊这菩萨嘛安尼讲啦这是上好的伊这后壁伊有讲出济啊，若是按摩无修，要来设法调停，就爱讲好势啦无法同心同修，当然是个人的代志啦，因为夫妻本来就是同龄了大安来时，袂当讲世人生生世世拢咧做夫妻，无定咱一世当中有迄个因缘，受着过去的一个因，即世咧做人某，迄是有因缘有前因，大多互我要讲伊即叫因果有直接关系啦，毋是讲因果，但是这拖落跳因果，绝对直接关系无因就无果所以讲讲了我个事，无应该相牵牵扯啦牵贴牵来牵去到尾当然咧，就是啥，咱的正事无办，就是咱修心的正事，三座大开发，多一个大事，咱无明白。安尼，大家同我拢比较落安尼嘛毋是嘛无正确儿孙自有儿孙福，无为儿孙做妈这咱世俗的当中，就拢有捌听过，事实这体切啦。儿孙本来就无较早前才来讲这囡仔来拢有祝福啦。事实囡仔哪都有祝福，伊甲会做人，一定有福报，毋知咱做人咱较相反是安尼。一定有尤其，他拄互我讲，迄个因一定受迄个因，伊有做人的机会，一定有伊家己的福报啦。无伊无福报，伊哪会当做人？无遐简单。无咧看咱诸道有金鸡所得佛言。所以讲咧，你当做人，当得到这个道，嘛拢有因缘的原因啦。所以讲咧，咱要避讳毋通咧，囡仔咱讲互囡仔，放手互囡仔去独立，毋通世人拢安尼啥，惊甘啦有时伤过生咧，有时会家己囡仔，互伊独立，颠倒会当互伊较成熟，会较歹代志。并毋是歹代志啦该了之事，早这了断各经有完了之事，抛开七八，爱挂开啦就要讲啦这是菩萨咧咱自己啦千万毋通期待就是无地位啦想济啦想了这个又想了那个，到甲咧三寸贵乱的当中。这个应该是带。对了，这个会放给你，起码洗练过后，干我对，我即嘛是不过老伙仔，但是若是安尼，洗练是有感觉，改对啦，毋是洗啦，我这等下再来改。还有甚多位，就是世间男女应该明白，当然呢，当然做这代志。所以讲呢，当然过去的当中，咱咧修行方面好修的当中，爱过三关。较早好仙姑来先了讲，第一就是金钱观，就是命里若法突破，无去互伊绑着，第一关若有法通通过。来就是第二接落来就是男女观，男女观这，这男女观你要看世间事新闻，逐工都咧报，头仔拢咧报。毋是为了情，就为了爱，争风处处，来不甲人切面力，某有时内学安怎，拢是这两方面，两方面的代志影响着啥？影响着，人讲先惊先害死着遐你的囡仔先啦，对啦，就是讲囡仔先，我歹势讲高济天啦，福济天啦，囡仔先对啦，真正是囡仔顾的。
互我过去的当中啦吼，这见消代互我讲者，就莫讲实际啦。时段的代志，真正会影响着囡仔。互我迄阵啊吼，因为家庭毋是讲足 OK 啦，即安尼颠倒个事情吼。但是毋是你若即马看到迄囡仔爸爸妈妈拢搁健在，拢搁有咧修行，毋是咧做歹代志，毋是安怎做歹代志，有一寡不好的习惯。有阵时会影响到囡仔，有阵时会影响到囡仔单伫个啥，伫迄个家庭当中，会当变伫迄个破碎当中，你就知影讲，迄囡仔是上无辜的，上无奈的，所以所以讲咧，互我有即个经验，即个经验，互我较知影，有影若一个悲观的家庭，造就着即个儿女，伫修道家庭当中。足好的一个环境当中，就会修。我感觉我嘛足欣赏，我嘛足希望大家家庭拢会当安尼，这是我的愿望嘛是，我的希望啦会当安尼和乐和睦的因为夫妻儿女原来是一场假戏啊，如果一世啦天假是天就是休困啦。咱来看迄个台顶较早迄个庄脚拢咧看戏有无？较早拢咧看迄个国外大戏。怎啊开始咧演的时阵，开始落啊鼓开始打的时阵，开始起鼓的时阵，变叫开始就唱动唱的时阵呢，就老热。接着是开始一场戏的时阵咧开演，落啊鼓的时阵开进行，先开进行，先讲就对了。查叫到尾开始演到尾有哪结束，就是一世。互我迄阵过去的当中，迄阵出社会去台南咧上班，迄阵拢有啥呢？拢咧写信，拢会做迄个电影，拢去看迄个电视的，真侪拢会当看两块片。拢叫阮咧读书的，我较毋要走去了对。去咧看迄电影，嘛是共款咧意思嘛。即个国外戏大戏交即个电影是啥？有落雨的时阵开幕，上映的时阵，嘛有线电的时阵。所以讲咧，原来人生嘛是一场戏啊，到尾嘛是场金空，嘛是场金空，是真是假，只有呢，只可意会不可言传，甲你上知影上清楚。当然即敢毋是安尼，实际是安尼。当然虽然是假意，要咧甲演落好，扮演迄个主角，扮演着应该咱扮演着一个角色，做好势，做老爸生老爸，做妈妈嘛爱亲像妈妈，当然无离开中道，无做歹代志，无不良的嗜好，不良的嗜好有，但是甲改过，甲纠正过来当然啦，导正，这拢是真好的代志。这就是叫做修，各自线去。啥物叫做三庭歹势？啥物叫做悲欢离合？较早迄个少年的时阵，查某囡仔，无论山明海誓，海水迄个打石头的烂，三百二个跳过弯，早迄个唱歌咧唱啦，安怎转啊？无你我毋对，无你我毋错，讲甲实在天干日天。拢是为着啥？为着你我做太太，我互你做先生，真正有影当然演落到底一不分，到尾若面小一个安怎呢？我袂对当一个大声，一个毋惊，这家庭呢，变起风波，所以讲有阵时咱若有不对的当中，咱来做一个反省检讨，马上纠正过来。所以讲咧，伫人生当中爱面对着悲欢离合。虽然讲假意，但是咱有亲情伫个，咱人是有感情的动物。事实讲的有影，你若即个当中咧，有即个物件伫因内底，有人咱雍容大厦内底，伊讲咱人的性情，每即内底会附着啥喜怒哀乐。所以讲喜怒哀乐是二法
是为中，所以爱视觉形体，爱控制互好势，通互咱的心况好势吼。所以讲咧，即个物件咧，即拢是假。那以菩萨来讲，咱文殊菩萨咧，伊来讲伊看诶，拢是假因为菩萨甲佛咧，你家己看咧世间即男男女女咧，伫世间咧当中，当然即拢是啥？即拢暂时诶啦，暂时诶。所以讲咧，这毋是永久比看风景，就无受富。较早咱讲老师伊讲富贵，若是伊讲富贵咧，我看咧那是富贵小少，过间诶富贵安尼过尔，飘过尔。你讲要相信即个人，即摆遮好遐一暝尔，比你著足善啊！一跋筊啊，一暝一间迄个百货公司输了了，你看一瓶单本来是好样百货公司的老板一暝尔，一间百货公司单迄个输伊啦，安尼一暝尔，安尼看，安尼有紧无？非常紧的，真正非常紧。你看偌济人输，所以讲咧，富贵那是文言的，是毋是安尼？所以讲不多文言热闹，自然少了医德拖累。当然咱若无想讲咱着爱大参像人啊。要安怎大？迄著下啦爱顾迄个民主，爱民主的当中着爱付出代价。所以讲咧，咱若无即个物件，无着即个物件，自然着减足者拖累。若要讲家是欲啦，咱人的欲。所以讲咧，老师伫清净经内咧讲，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唯有无心。这是啥？一切这拖累是个因缘的开始，敢是安尼？这叫做因。这是源头啊！咱袂当合道，开始倒来时，同相心一起，开始迄个动念起的时，因果就开始走出来，走出来就有即个物件，拖累就走来。既有妄心，即惊其神，即惊其神就是啥呢？惊动着伊迄个色性，色性呢，就生贪求，迄伊拢是一个程序呢。你也看老师咧做咧清净经，就感觉出趣。他有一个程序很顺的，伊本来就走出来，迄就是咱的性情开始心用嘅开始诱出来，贪求着着稳着烦恼，烦恼妄想忧苦身心变作毒药，游浪生死上沉苦海，应实真道，开始游到尾咧，人中我煞走袂转来，煞无法度归零。咱的本性，咱的心煞游袂转来，无法度倒转来。咱原来伊的本位，就是爱游浪生死，六道四生六道轮回，开始袂煞，袂煞当中就足侪因缘果报对，人讲这种好人，所以讲咧，当然咧，咱一定爱游啊转来，无你也看迄尾到底，迄摊我用拇指。无法度挡袂掉遮济拖累，就是拢开始来游来相信倒遮心中本来如何，我遮车主你如何安顿？这爱避讳啦，这爱做一款的安排，爱做一款的参考参详，有的时啊咧，这拢爱考虑咱的智慧，当然咧，咱的诚心。所以讲咧，这咱已经讲了对，是要开放过道，要离开家庭的当中安顿好势了，咱出门，这都是咱爱靠咱的智慧去做一款的安排，拍算，所以讲咧，嘛是咧，爱有真正智人用三大点，点现出来的时阵咧，咱会当做会出来啦，若有时啊，要打迄部喙，就是讲咧。有若是心有千千结，佫有足侪看了，是讲为了出去的时阵，喙到外国，我咱是心无杂喙，身躯喙，心煞流入台湾，我足艰苦的，看迄个几年较早我咧讲讲哪使啦，安怎坐倒喺飞机场边飞机拄仔住咧飞机场边看迄飞机，中师迄飞机佫直接过去啊咧，安怎安尼相处啊？相处的人，咱了是嘛，相处的人，所以讲迄个啥，看心啦。
咱人的心就是有人会看心，真正会看心，还叫看眼，哦，看眼，看眼就是障碍，心中障碍，障碍迄个嘛斗咧做，心不喙，心无喙，煞害拢咧想我的想阮囝，我可爱的囝，迄个看，迄个心看来遐物件伊的时，无法度放袂离，安尼生活当中要过日子会总歹过，你没有放下，你无放下的当中，无暂时放下，所以讲咱即马咧开放办道，真正咱就是咧学习咧暂时甲放下。等到有一日时，永远爱放下的时阵，有阵时你若无先一步先互你暂时放下，后摆真正永远拢爱放下的时阵，放袂落咧，放袂落变怎？哇，佮大条往生，佮开始佮轮回另外一款的轮回，佮无法度煞咧。要讲完过完，要会当安怎？要会当摆脱咧，真正是简单的咱人真正是感情的动物，人做伙真有感情，莫讲人做伙有感情，交迄个宠物做伙就有感情。你看，有阵时即摆即个时势，当变成即个情形，有阵时咧，迄个即重要的，迄个执着，嘛是一种心病，人咧讲的是安尼咧，是毋是安尼？所以讲咧，若要已经要进道者，应该将7分放伫手机上，7分伊家己分7分甲3分，这是咱菩萨讲的说法以3分的精神，3分的精神来去应付万事，咱离苦鬼来讲众生轻烦，正是处理啦，处理。咱全世界人都应说，学道究竟道空，道因无法清拖累故念，伊就是安尼，伊后壁即句是一个重点啦，咱无法度家己找，伊这拖累无法度暂时甲割舍，无法度甲暂时甲放，爱愈求愈啊，到尾人讲到尾大家拢要来继续去轮回，是安尼嘞。所以讲，咱会当家己找，咱会当有天空认得的机会，自然咱这家庭就有限，甚至命运，你家己，当然拢会做出款的一个改变，是安尼嘞。这段咧当然伊初学人是来讲的，无啥物道理啦，当然咧，拄互我讲食广操，做一个学习，嘛互我安尼讲的当中咧，互我有咱一定的一个认识见知。伊即个当中咧，互我当进入即个地点，当然迄是一段啦这头拄仔拢有讲过，话拢有话啦。当然咧，即个物件咧，就是咧，拄仔互我有讲过，互我慢慢讲当然即个物件，某囝当中拢惊咱是有亲情的，就互我即摆讲一个典故啦过去古内底有一个大通帝圣君，大通帝圣君，伊有12个王子，12王子。伊咧传的时阵，到尾咧传了，迄12个王子呢，开始成熟起来。伊迄就是在，伊迄就是有伊的子女有咧修，交咱释迦牟尼佛共款，到尾有叫嘛有修，是安尼。伊迄大通帝圣君咧，过去迄份，伊是安尼讲的啦，过去一个分叫大通帝圣君。那么伊12王子，历史的一段呢，伊也有分做呢，伊16王子呢，伊也有分做迄就是咱的东南西北，来东南，来啥呢？西南，来即摆西北，来东北，安尼都。8方位，一个方位拢2位分就对了，到尾拢形成分。过去就是大通帝圣君的囝王子嘛迄个西方呢，西
西方的有两个佛，啊，其中一个是阿弥陀佛。哦，这是西方，啊，这个东北方的啦吼。啊，这个有其中一佛，我来讲，这个其中一佛叫释迦牟尼佛。哦，伊拄啊搁交阿弥陀佛呢，拄啊迄阵啊，当时过去世的时阵，哦，迄个啥，拄啊交迄个，迄个啥，拄啊同齐交做兄弟就对啦吼。咱西方是阿弥陀佛，然后西方告诉阿弥陀佛，若是佛教告诉就是释迦牟尼佛是安尼吼。伊当然呢，过去当中伊佛智慧，当然当呢，带动了因整个家庭，因的囝拢当时。会当修行，所以讲呢，当然呢，咱即世当中嘛会当靠发现啦，咱即个搁较有机会，因为过去拢爱出家，伊拢爱出家，咱即摆是在家修，在家修是安怎呢？因为过去出家，当然较无遐琐碎的事情，咱即摆呢，当然，咱即摆在家修，一方面爱顾经济，是生活，过经济生活呢，当然爱搁饲饱饲囝，咱的压力很大，烦事压力比较重。来搁一方面爱搁修养办道，所以讲呢，即摆咧修嘛无快活，所以讲呢，爱承受一定的一个压力，所以讲人讲帮中嘛要妥协。事实愈安尼当中呢，到尾头即个越结越细当中，即个到迄个大情妇女。人讲爱总清算，到迄个会计到年终的时阵爱总结销，总清算。安尼到这越细越交的时阵，因人办换以来，咱降细到当今，所积欠的，的销，太济啦，所以讲呢爱总结算，总结算当然咱会比较较辛苦，所以讲咱嘛是爱，人讲真正虽然无用，嘛是爱帮中妥协。帮中妥协的当中，咱真正爱有智慧，会当突破，会当放下，会当行出来，然后会当修，会当办，会当做的时阵，爱赶紧做，袂愈累，爱开些做愈困愈难，较早方式当一个浮游顺，到尾啊，伊入迄个佛门当中，伊的迄个法本叫坤先生。坤先生是啥？是咱这物件拢要甲你困，所以讲呢，咱来想知影，所以讲呢，咱若咧当教出，嘛当呢，一定爱，从咱的厝的人带入西方的一个行列当中，是安尼，咱的当中呢，一个，伊种新入行程啦，拖累咱穿，就是有这物件来束缚。其实若要讲开是安尼啦，最重要是即个啦，还有孙地，孙地差不多啦，我讲孙地是差不多，咱互我讲的这有这诸如这咧甲恁迄落个对对，咧叫咱做东修，新的就是咱的探亲戚啊，这是在去，这物件佫有咧伫佫做这物件。这是啥？咱家己的心的问题，会影响到咱心。所以讲呢，所以讲，互咱呢，有关拢安尼袂清袂楚，互咱呢，无法度呢，活即步水。清土嚟来就是讲，伫佛教角度来讲，爸囝阿母兄弟亲情，不外乎因为报恩报怨、经济讨债四种原因，这是佛教的角度来讲。咱来说嘛，敢是安尼，事实嘛安尼。有报恩报怨、经济，甚至有报怨仇的。是这个底，因为看，有阵时啊是，讲是讲，反正互我交我爸爸，咱无啥话讲，真正有影。毋知是咧平常时啊，我看着恁看来讲，其实嘛还好啦迄阵互我迄阵互我伫修办个清口了，互我佫会想我爸爸，虽然无啥话讲，互我嘛知影讲倒好，但是互我袂晓讲，互我咱会请拍手，请咱迄个即摆药店的所以阵互我的组长，讲组长出边来带阮爸，阮爸还袂记得，阮阿嬷迄阵叫伊
叫伊坐倒来吼，讲吼阿嬷，那我载你来桥头迄个求道拜拜吼，啊结果人袂来啊，我就爱载去伊迄个顺着先生去，所以讲咧，我爸就，我就袂晓讲啦，因为咱讲第一囝较无啊熟悉嘛有影，所以讲毋知咧上何岁去，就伊个爸阿母，3年迄阵当初，穿到无久尔，也无啥工拢学着，所以讲，人讲一个喙含一个舌，都袂晓讲，含珠不透，只有讨救兵，所以讲咧，请有经理咧，所恩支援，当然咧嘛，可能有台记者咧扶持咧。嘛做顺事啦。你搁第二届讲对有咧，你拜拜，结果伊讲我毋免坐车，我本来用车了，用组长本来用经理讲本来有一台，这一台轿车，你去来载我，免，我家开车来了，拄仔咧想好，我就是因为今日毋去用车来载，结果搁真正上天注定咧，搁做顺事，所以讲咧有阵时咧。当然，做第一囝，其实嘛有因缘嘛足深，无论讲讲有话讲无话，其实嘛是爱面对啦，面对。话有若是第一囝仔兄弟的嘛袂歹啦，感情真好，讲人的因缘，迄个自喊咧，迄个相处无共款啦，毋讲无冤不成夫妻，无仇不成弟囝。所以讲咧，人讲冤家路窄，敢是安尼吼？话虽如此，有些好历史，再好来，嘛有报恩而来，毋是逐个拢是要来讨谢，嘛有来报恩的，事实有影，这有影，这会当安尼慢慢去体会，事实有影。其实好歹拢是交咱一家代，其实咱来当好好安尼带恁带来修行，嘛是何乐而不为嘛是真好诶代志。到时要到吼。1点钟，我应该好啊，我安尼，做阮迄个新年咧，我问讲了，这这搭带一张面有看过啊，这莫讲啊。当然咧，这个老师有讲一段啦，英华将成三家望，富贵繁荣保卫生。生老病死随代替，酸甜苦辣自承担。当然咧，这种人，你嘛是爱家己承担啦好歹拢爱自受。所以讲，基本来这是讲，你的女儿看地甲在课堂中，对个累来累去，花上天道，就能辨明真假，看清风尘俗事。明白因果循环，突破因缘，切悟白灯入下，坚定志勇，中心性相去开拓出真智慧，若能如此情，就算此生有所拖累，也无半点怨恨，把人生世代，把人生世代事化为上岸就万劫逍遥了。人就卖啊，这是人。把生死大事拖累上。把生死我把人生死。这个人家啦吼。对啊。把生死大事拖累上岸，这会使，这代表来解就万劫逍遥。所以讲咧，咱要通逍遥自在去逍遥，要做。恁厝边你这自体受用因缘的，还无看？敢有？有啊，阮遮看拢有煞煞。较有呢？我遮无呢，我这电脑无经理你来看，我遮无呢。为什么恁做资料我以为？无呢，伊这太贵呢。这太贵无呢？无呢，这当点贵就好啦。安尼感觉？有咧无？讲有。伊咧搁遮来看边啊？你迄个电脑无咧？
依然拢无有啊，嘛是阮咧。依然拢模糊啦，就是这台电脑出问题。这电脑有问题。依然模糊啦。啊，人安尼一看就。哦，因为你若看迄个电脑无咧，啊，伊不然我用咧用着白，用我电脑，所以是这台电脑出问题。而且。啊，无你画面就足清楚啊！你看我这看有啥啥。有啊，投影机啊。啊，这都会走咧。投影机啊。所以是可能你台电脑出问题。投影图。是哦。好啊，投影机啊。各位姐，报告者，啊，当然有足侪不足的所在啦，吼，暗示啊，暗示啊。啊。暗示啊，看让我去处理啊，暗示。啊，伊不足的所在，咱各位姐，最要这些基础，最要做咱身体健康，如意以上。好。